今天中午人气话题带您来关心，咳个不停，想找偏方止咳吗？日本门诊以及一般儿科学会曾经邀集了上百名孩童，在他们睡前的1小时，分别给予蜂蜜跟蜂蜜口味的糖浆。研究发现都有止咳的效果，推测呢不是成分，而是甜味能舒缓神经，进而降低咳嗽频率及严重度。国内医师虽然也赞同这个说法，但是也提醒了吃蜂蜜、喝糖浆止咳仅限于一般喉咙干痒的咳嗽。如果说喉咙里面是有痰，吃甜食恐怕反而会生痰。晶莹剔透的蜂蜜香甜可口，营养又健康。国外研究曾指出，吃蜂蜜可以有效止咳，但最新研究发现，止咳的原因可能跟甜味有关。日本门诊及一般儿科学会2022年发表一篇研究，团队招募161位1到5岁儿童，进行双盲随机分配，在孩童睡前1个小时给予蜂蜜或是蜂蜜口味糖浆。研究结果显示，不一定要吃蜂蜜，只要睡前吃10公克糖浆，就可缓解儿童咳嗽频率、严重度，还能增加夜眠舒适度。但为何甜味能舒缓咳嗽？川配枇杷膏，它就是糖浆啊，感冒糖浆都是用糖浆，甜的东西会舒缓神经的敏感度，所以比较有一些镇咳的效果。蜂蜜在1岁以前的小孩子是不要吃，最后可能会喝蜂蜜了以后造成肉毒杆菌的一个中毒。营养师苏妍成也分享，先前有研究发现，只要是甜味，即便是代糖也有止咳效果，包含市售添加山梨糖醇的糖果。不过，医师提醒，吃甜食止咳仅限于一般喉咙干痒的咳嗽，如果喉咙有痰，吃甜食反倒会生痰。如果你今天吃的甜食是比较复杂性的，可能里面的人工色素或添加剂比较多的时候，其实反而容易更刺激我们的一个呼吸道的一个状况，你可能咳嗽会更严重。所以，单纯的像蜂蜜或蔗糖的话，效果是比较好的。小儿科医师呼吁，咳嗽原因百种，可能是感冒，也可能是支气管炎，最好还是就医根除病因。记者陈建国台北采访报道。